Hey， 大家好，我是莫彩欣，我是 Adam。 那首先我想跟大家说一声谢谢，谢谢你们在上个礼拜六的影片的鼓励和支持，真的谢谢你们。我们今天要重现我向彩欣求婚的那一天，两年前的，因为我们几天后要庆祝我们结婚二周年，所以我们在想，很适合我们可以回顾一下他向我求婚的那一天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求婚的故事，当然我觉得很特别，但是很特别的事是在台湾，我们在美国结婚，但是在台湾求婚，没错。那一天是在哪里开始？你记得吗 ？Here。当然就是 here， 这是什么问题？其实对我来说，很早就开始，因为我想要他 surprise， 我不想要让他知道。我刚刚在上海实习两个月，所以我们都没有看到彼此，所以到台湾是我们的 meeting place。然后我和我爸爸妈妈还有我妹妹 Elise， 我们都来见到彩欣啊，然后我们。就这里一个星期，谢谢 Frank 子你。那我们来这里之前，我们两个已经在试训的时候决定好要结婚。我跟他说，等我回美国，再去那个 ring shop。我在心里说，要不然我在台湾向他求婚，因为他都不会预期我这样。而且是因为是台湾，对我们两个来说。这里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，所以我的计划在那一天早就开始。我买这个项链给他。It's so cute. It has a heart, and then on the back it says T H R P. 看过我们爱情故事的人知道 T H R P 是什么意思，可以回去看。向他求婚几天前，我们去吃一个吃到饱，然后吃完以后，我就给他这个项链，就让他感觉我的 surprise 已经给他了。就没有其他的 surprise。对，其实你很坏 ，You knew exactly what you were doing。收到这个项链之后，我还蛮失望。虽然很喜欢，但是那一天晚上我们就是在聊天、看电影或什么，然后我跟他说，我其实很后悔跟你说，要等到我们在美国向我求婚。虽然说在台湾真的很特别，而且我觉得心里面已经准备好，所以。然后我跟彩欣说，不用担心啊，没事没事，不用担心。所以求婚的那一天早上，我们五个人都在。在饭店的游泳池游泳，我故意安排一个面谈，台湾实习第一个面谈。后来没有过什么下一步，但是因为要面谈，我穿的比较正式一点。面谈完以后，刚好要去吃饭，所以要不要我安排一个比较高级的晚餐？然后大家就穿的比较正式，这样感觉就刚好，没有什么特别的计划，就刚刚好而已。所以我穿了这个衬衫。The same one. The same one. 他都不会买新的衣服。不喜欢买衣服。但是我那时候比较胖，所以那个 dress 已经穿不了太大 size。那我爸爸妈妈他们已经知道我在干嘛，所以我天真的提出来这个主意的时候，他们就说：“哦，好啊，那你就安排啊，就随便。”所以我就安排101顶楼的餐厅。然后我跟你爸爸妈妈还有妹妹， yes. 我们就一起坐计程车。到101见你。The lights are turning on. Did you get that? 我要赶快说一下，我们住这个饭店的时候，我和彩欣没有同居。哦、oh, ，对，我跟你妹妹，对，你跟你爸爸妈妈。Yes. 哦、oh, ，好美。2 years, baby. 2 years. Okay, now we're gonna get in a taxi and go right there.No. We arrived at the 101 separately, so this actually didn't happen. So turn the camera off because this didn't happen. It's like, 我们是不是要坐不同的 taxi 到 Adam, 请问是什么公司拒绝你的？我很好奇，我有点忘记。其实我也有忘记，我没有太认真，我就是想面谈一下，然后我也没有追踪什么下一步。可能是因为面谈的时候，我都在想你。有点分心。你要不要说一下 ？What？ 我一个小时前多么的辛苦，把这个找回来。我有拍到，我现在可以播放。Haley, this is impossible.
Oh my gosh. Hey, I finally did it. That took me like 20 minutes. My hero. Good. 我把所有的珠宝放在行李里，然后拿出来就是那样。好可怕。Run. Woohoo.We're going to 顶仙一零一八十几了，我忘记了，应该是八十六，应该是。两年前来这里那一天，是我第一次在一零一吃东西，这是我们第二次。对。这个曾经是全世界最快的电梯。然后呢？真的，那现在不是。This is it. This is it.Oh, this is new. This is so cute. 就是那边。I don't know. This is it. The table. I can't believe we're back here. This is awesome. 好神奇哦！我跟箱子一样惊讶。对。我们都不会吃这么高级的东西。我们那天晚上坐一样的位置。你看这个风景一下。Oh my gosh. Yeah. 谢谢。I can honestly say.我在美国从来没看过这个热毛巾的。我说这些都是真的银。对，尴尬的是我们不喝茶。我记得我们2018年来的时候 ，Adam 非常的期待它是真的银，他一直问那个 Is this real silver? Is it real? 我们点了同样的东西。第一道来了。来了 ，It's fig。另外还有八道菜。我记得那天晚上大家聊得很开心。除了彩西之外，我们都知道。没有，你妹妹不知道。哦，对，我妹妹不知道。她不知道是那天晚上。是我有告诉她，但是不知道，她应该是有发呆。因为她知道你要向我求婚， yeah. 但是她不知道是那天晚上。她干嘛？我们在。这么高级的晚餐，还对自己说，应该不是今天晚餐。我们吃完了。那在大概这时候才是去上洗手间。对了。Yes。我很兴奋。去了之后，我跟爸爸妈妈说，我要陪彩西去，我要向她求婚的地方，所以你们三个要想借口回家。所以彩西出来的时候，我爸爸说，肚子有一点不舒服。然后呢，你就跟我说，那我们先去那个英文班。对，因为刚好是礼拜三，我们教会有一个英文班，然后我们可以去见到一些之前的朋友。感觉是一个很临时的主意。Yeah. 现在就带你们去求婚的地方。And 我们到了。吃完了以后就来这里，很漂亮，是不是？我们的圣殿，我们的教堂，然后后面这里有那个，办公室。我以前在四楼的办公室有待过。等一下。我们都没有说 ，Adam 和我就是在这里认识的，这个很重要。我第一次看到彩西是在那个办公室里面，这里。Yes， 所以我故意选这个地方。Yes， OK， 这一点很重要。我的计划是以后跟彩西随便的说，要不要顺便去看那个办公室？到的时候再跟他说，要不要顺便去看一下顶楼？因为顶楼很浪漫。所以来台湾见到彩西六个礼拜之前，我联络到办公室里面的传教士，因为顶楼的门是锁的，所以我会需要他们的帮忙帮我开门。我没想到是他们会告诉其他的传教士，我们在教堂里面还没求婚的时候。This is the best story. 是我们还没有去对接求婚，里面的一个传教士以为我已经求婚了。在我们要下楼的时候，他叫我的名字说 ：“Adam, so proud of you, man. Congratulations.” 哦，我好紧张，他快要泄露这个秘密。因为我已经在牵着彩西的手，我就故意把他的左手拿上来给他看，是没有戒指。跟他说，谢谢，对，我们在约会，
只是约会啊。我们在约会，谢谢你恭喜我，谢谢。他这么的天真，他真的很天真，他真的很天真。他还说，哎，你不是你不是今晚要求婚吗？He totally gave it away. Oh my god. So that gave it away, and Adam was. I was mad. Yeah.因为你这么认真计划好几个月的 surprise， 其实你的反应很不错，我很惊讶 yeah, 你能在这么 stressful 的情况下有这么 chill 的反应。Yeah, 我说哦，还没，改天应该会，改天应该会成为。Someday. 然后我就牵彩西的手，赶快走。那我们终于要带你们去看 Adam 向我求婚的位置 ，the exact spot。Mm-hmm, exact spot. 我大概这个时候开始有点紧张，因为我可以感觉得出来，你好像有一点紧张。Yes, yes. So I was like, I was nervous. What's happening? 我不是紧张，怀疑你会说 no， 因为这个很重要啊。对啊，这大概是我们这一辈子最重要的一个决定。Oh, isn't this so pretty? Oh.This is the best. 好美哦，是不是？一对一。Adam, propose to me. 就在这里。就是这个地方。我们就站在这里，我抱着他，我就说了一些浪漫的话，然后我就跪下来，拿出一个备用的戒指，不是他现在在戴的戒指，因为我不知道他的尺寸。对。你是很。体贴选哪个戒指，因为是跟我妈妈的一个很有意义的戒指一样。It was an infinity ring. Infinity ring. 啊，所以我就大概这么紧跪下。And then she was like, Oh man, it was so exciting. 这是一个很奇妙的一个时刻，很难形容。在她说愿意之后，我们就。开心一下，然后下去买饮料。我买的是无糖豆浆，买了一个 malt milk。然后我们就搭计程车，在这个好笑，在车上我们放闪很厉害，不是舌吻，就是一直抱抱。我们就是坐在后面 giggle、like、giggling and laughing， 就是超级嗨。司机也开始 giggle， 然后问我们。为什么那么开心、啊、他开始跟着我们笑，然后就你们好开心、哦、你们好开心哦。然后我们回到了元山大饭店，开我爸妈房间的门，然后就打 Congratulations、oh, That party That、oh. party And they called your parents And we FaceTimed And it was so much fun. 我有哭哦，我有流泪。 Yes, yes. We all did. We all cried. 真的很开心可以跟你们分享我们的在台湾求婚故事，很开心可以重现这一天、所以谢谢你们观看，也很谢谢你们的鼓励，因为 Adam 也在帮我，我这是过去这一个礼拜很认真的做一些调整，就是我们 schedule 的调整，然后心里面的一些调整，然后做了很多祈祷，我觉得我现在感觉好很多，我更有方向感，然后我觉得更能够做我需要做的事情，所以我觉得真的不用担心，但是还是非常谢谢你们。好，我们爱你们喽，爱你们，晚安，下次见，爱你们，拜拜，拜拜。Sky is the best. 再帮我投一下。好 ，OK。谢谢。谢谢 Sky。拜拜。拜拜。I got you something. They didn't have uni. 好特别。Mm-hmm. That is like one of